喂，你看哥哥都会滑啊！来，我们也滑一个滑滑梯，娘的！啊，哥哥嘛，哎呀，跟哥哥讲话话嘛，跟哥哥讲话话嘛，啊？哦，哥哥，看哥哥嘛，滑滑梯，啊？然后我们穿了个小裙裙。天气可热了，哎，你看哥哥，你看，哎呀，哥哥会滑，跟哥哥讲话嘛，看哦，看哥哥滑滑梯，你看，哎呦，哥哥可以。嗯，不要再滑，这样滑下来正好撞到妹妹了啊、哦！你看，啊，然后这样下来正好撞到妹妹了啊、哦！你从旁边那个啊、哦，啊，要不然妹妹，哎，对，你看哥哥，哦，哥哥就是好，哥哥是听话，给叫喊哥哥嘛。爬不上去。还小，你几岁啦？啊，妹妹才一岁。啊，哎呦，妹妹也开始往上爬，像哥哥一样，哎，对，像哥哥一样往上爬。